抖音搬运视频，为什么别人搬运的视频总是大热门，而你的视频总是不适宜？就更别说什么热门了。我们都知道，平台是不允许做搬运的。这个搬运说的是原搬，就是你下载直接发布，这怎么可能发得出去？即使是你也修改了视频的参数，但是还是发不出去。你把平台想得太简单了。如果你是做视频带货的，你的能力每天最多制作10个视频，每个账号发3-5个视频，能热的概率是多少？那么如果你每个账号发20个视频，能热门的概率又是多少？从概率的角度来说，是不是你发的视频越多，热门的概率就会越大？这里的搬运指的是对视频2次剪辑，这个过程你也可以手工来完成，就是把别人的视频下载下来，2次编辑修改处理以后，再发布到视频账号上面。虽然打击搬运，但是平台是支持2检的，所以符合平台的2检规则，值得我们思考。软件是收费软件，如果你需要软件的话，可以关注微信公众号“易推软件”来获取，也可以直接给我发私信。